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们的频道。今天我们要带大家探索一些你可能从未见过的神奇植物。大自然真是个了不起的设计师，有些植物不仅罕见，而且造型奇特，让人惊叹不已。如果你也对这些不常见的植物感兴趣，那就千万不要错过今天的视频哦。一、猫须草 Forsythiana ursitus。首先登场的是猫须草，又名猫胡子。这种植物的花序形状独特，看起来像是一只可爱的猫咪胡须。猫须草不仅外形有趣，还具有一定的药用价值，常用于治疗肾脏疾病。二、鬼兰 Goshawk。接下来是鬼兰，这种植物生长在佛罗里达州和古巴的湿地中，鬼兰的花朵如幽灵般悬浮在空中，因此得名鬼兰。它没有叶片，靠空气中湿度和真菌共生获取养分，真是植物界的异类。三、石竹子 Lissops。你见过活的石头吗？石竹子就是这样一种植物，它们外形酷似小石头，生长在南非的沙漠中。石竹子通过伪装减少水分蒸发，是沙漠生存的高手。四、催眠 Petrantus barbatus。催眠是一种非常罕见的植物，主要分布在非洲南部和印度。它的花序如同一团吹泡泡般的棉花，十分可爱。催眠不仅观赏价值高，还有药用价值，常用于治疗呼吸道疾病。五、石虫草 Nepenthes。食虫草是一种著名的食虫植物，它的叶片进化成了捕虫网，可以捕捉并消化小昆虫和蜘蛛。食虫草不仅形状奇特，而且在捕虫过程中展现了植物的聪明才智。六、老人须 Talansia。老人须是一种空气凤梨，常见于南美洲。这种植物长得像老人的胡须，因此得名老人须。它不需要土壤，通过空气中的湿度和养分生长，非常适合作为室内绿植。七、捕蝇草 Dionysiphyllum。捕蝇草也是一种食虫植物，以其快速闭合的捕虫器著称。捕蝇草的叶片如同张开的嘴巴，一旦昆虫触碰到叶片内的感应毛，捕虫器会迅速闭合，将猎物困住。八、绣球藤 Hydrangea。绣球藤是一种罕见的藤本植物，其花朵如同绣球般美丽。绣球藤常见于东南亚的热带雨林中，花朵散发着迷人的香气，吸引了无数昆虫前来授粉。小贴士，在观赏和种植这些不常见的植物时，有几个小贴士要记住。一、了解植物的生长环境。不同植物对生长环境的要求不同，了解它们的需求有助于更好的养护。二、保持适当的湿度和光照。大多数不常见的植物对湿度和光照有特殊要求，注意提供适宜的环境。三、定期检查病虫害。及时发现并处理病虫害，保证植物健康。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分享你们的经验和心得，一起探讨如何更好地养护这些奇特的植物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内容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和分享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